东森电视董事长王丽玲对于已经迈向老年社会的我国深切了解，更多老人需要社会的关怀与帮助，因此听说失智老人需要帮助，他除了请朱中科总经理安排东森新闻台和综合台播出这支公益广告，并且捐出10万元，同时他也协调东森投资的全省多家系统台一起来播出这支为失智老人募款的公益广告。我们对于任何的公益活动，那么我们都愿意来参与而且来支持。那么今天这样一个失智的老人的问题，我想是一个普遍在台湾老人社会存在跟未来可能还会逐渐为严重的问题。卢秀芳和金秀丽对于公益活动一向不遗余力，而他们的荧幕偶像郎雄出来呼吁大家帮助失智老人，他们都乐于一起支持。我的好朋友孟元就在吃早饭的时候吃一个馒头没吃好，没人照顾，噎死了，好难过，我真是很痛苦。你邓院长找我，我义不容辞的，我是做这个事情，就是我们要给他们一种爱。而天主教失智老人基金会也感谢东森电视台的鼎力相助。台湾最需求的事情，目前还没有做的事情啊，来计划。那我们台湾呢，也送出去了我们爱心这个计划，就是全世界教宗会选择100个爱心计划来做，而失智老人的养护中心的成立居然被选中这100个里面哦，我们想希望大家一起化小爱来共创大爱。这支公益广告将在东森投资的全省有线电视系统一起来播出，总收视户达到100万户，效力将非常惊人。东森新闻谢北辰、黄吉南台北报道。半夜看到他在那里下面的金奖吃仔是我。送给别人家，我的花很喜欢拍手，有人哼起来那个调，不管他会不会唱，他就是会拍手跟着喝。笑起来就像一朵茉莉花的杜奶奶，一直是个健康开朗的老人，直到10年前的一个春天，一脚闯入了记忆的迷宫。找个水瓢，明明在他的前面，他还是转来转去，转来转去就找不到。刚开始医生说啊，年纪60岁难免会有点健忘，后来好像有开那个补脑的药，吃好像没什么起色，然后越来越严重，连电话线都拔，每天都拔，把整个电话线的插座拔起来放冷冻库。有一次很可怜，我记得很清楚，是端午节，迷失哦，走了3天3夜。从我们家住在台北县新庄市，走到长沙派出所，我是他的谁他也都不知道，知道我这个面孔，可是他不知道我是他媳妇，儿子女儿老公啊孙子都不记得了。从忘东忘西，忘了时间，忘了方向，到最后忘记回家的路，甚至忘了自己是谁，这才诊断出杜奶奶得了俗称老年痴呆的失智症。有知道这个名词，知道跟那个字义上说忘记家人，忘记回家的路，可是真的我们自己碰到的真的是很多问题，越来越严重，就是大小便都不会尿。他有时候会在浴室大便，他不会坐马桶，他在浴室大便，然后有时候用毛巾包一包放冰箱冷冻库。真的我没有夸张，他把那个排泄物都放冷冻库。当我没有那个能力去给他享福的时候，他生这种病哈，觉得他还真的没有福气了。总是一次又一次背着婆婆暗自隐气，擦干泪水后还是要打起精神收拾残局，强颜欢笑。心酸和无助是所有失智症家属共同的心声。真的是没有碰到这种情形的人不知道说痴呆症老人怎么照顾了，啊，真的是蛮心酸的，因为不是我们自己能够控制他的病情不要继续发展，他不可能好起来了嘛，然后最好是说不要再什么病哦来缠他的身体了。在国内这样的老人还有很多，根据台大医院精神科非正式的统计显示，目前台湾约有4万名失智老人，也就是平均每30个老人就有一个是失智症患者，但实际上的就诊率却不到10%，而这也正是医师们最感忧心的地方。或许是一个羞耻啊，或许是觉得是很难啊公开好去面对的一个问题。不论是缺乏认知还是讳疾忌医，到头来只是让失智老人在挫折和误解中一次又一次的受伤。人生路上的最后一段旅程该怎么走，茫然写在每一个失智老人的脸上。
东森新闻其陈俊颖采访报道。是什么所在哈？家好好啊，家好好。对啊，其实这里是更新医院特别为失智症患者开办的日间照护中心。23名失智老人每天早上8点被送到这里，下午5点再由家属各自接回家。对这些早在记忆地图中迷航的老人来说，就仿佛回到当年的求学时代。来，抽一支哈。46号。冰火，在这里，老人们一起玩游戏，带动唱，还有点心可吃，奖品好拿。卫生检查不合格的，护理人员也会帮忙洗澡、刮胡子。他们就简直是我们的家人一样。那曾经就有家人打电话来说：“郑小姐，我觉得现在我们已经不是他家人了，现在是你们才是奶奶的家人。”他都不认得我们了，因为我们跟这个老人相处的时间比家人还多。老人们都喜欢找人聊天、撒撒娇，或是有意无意开个小玩笑。不过不知道和忘记了，还是他们最常挂在嘴上的两句话。跟大家讲一下，这是谁呀？我太太。嗯。你们结婚多久了？哎，不知道那个。不知道了，几岁的时候结婚的？你也不知道。不知道了。他不好看。他不好看，谁比较好看？谁比较好看？对，我比他。谢谢你。失智老人他不是在找东西，就是在游走，所以他有很多的行为问题，而且他认知能力又不好。你跟他解释很多东西，你解释越多他越糊涂，所以那时候就给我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照顾这样的老人跟一般的病人是真的不一样。其实就是日照中心的布置和配备也和一般安养院不一样，所有重点所在都贴上标志，并且一律以图像代替文字。我们每个角落都有时钟，他希望他们记得季节。床位前面会贴他的照片，还有他的名字，他还有厕所前面一定会画一个厕所。用心看得到，尽管力不从心，老人们还是个个绞尽脑汁努力学习。不是我们在帮忙他们，是他们带给我们快乐跟带给我们生命的意义。你会发现他们偶尔就会傻乎乎的，偶尔就会有打油诗出来或人生哲理出来。那也会从看他们一些行为当中会发现说，哎，人真的很努力在过生活。照片上的老人笑得一脸灿烂，被窝里的老人睡得一脸安详，辛劳一生，晚年还要病来磨。其实他们要的不多，不过是多一点点的尊严和多一些些的关爱。东森新闻其陈俊颖采访报道。这一个个看在外人眼中的特异分子，可都是宁园安养院里的宝贝。尽管每一个人的遭遇不尽相同，背后也各有一段不同的故事，但他们都拥有一颗聪明糊涂心。在这个全省第一家也是只此一家专门收养中重度失智老人的宁园中，一共聚集了108个宝贝，他们也是108条好汉。60名护理人员一天分3班负责应付他们丢出来的各项难题。我们这个失智老人他本身就像一个老顽童，那甚至他的智力有些根本像小孩子一样，他也不听你的，也没办法跟你合作，所以实际上他需要照顾的人力啊要很大，而且说照顾的人啊他也要有很专业的心态。平常一个家庭照顾一位失智老人就是一场噩梦，胜过一场灾难。现在一口气要同时处理108种状况，不但是一场耐心大考验，更是一场斗志比赛。你要认识他的背景，要是他的背景去照顾他的话，你会觉得说得心应手。好像有，比方有一次有一个是以前做长官的嘛，军队里面做长官的，那他每天吃完饭，他的碗就是拿在手上不肯放。谁都没有办法，不然后来我灵机一动，我说：“报告长官，现在洗碗了。”哎，他看看我说拿来的这个女兵啊，他就把碗就交给我了。在这里，随地大小便更是见怪不怪，你无法和他们讲道理，只能路跟在后头收拾残局。
随地大小便，然后还会乱吐，好，我把它叫发愤图强。尽管哭笑不得，就是不能生气。对于这些特别的老人，往往需要特别的包容和关怀。时间久了，一样可以感受到他们的真诚。有一位也是老农民嘛，那我去看看他，我跟他很温顺的样子讲话，问候他，结果他忽然看到我说：“你是蒋夫人吧？”啊，我吓了一跳，他叫我蒋夫人，然后说：“蒋夫人好。”以后每天看到我都叫我蒋夫人。好，就这样，后来我就变成年年的蒋夫人了。第三，就这样从食物中学习和深圳老人相处，两年来竟然也摸索出一套照顾模式，但安养院也面临了庞大的财务压力。一个病人收费要收到3万块左右才可以维持的。那但是现在政府定的重残率，这个安养费补助费就是17,700多块，然后这个是一半。什么时候我们的政府才能正视他们的生命尊严？什么时候我们的社会才能容得下他们？就从108个失智老人的故事开始，为还在社会边缘摆荡的失智老人打造更多的能源。东森新闻及陈俊颖采访报道。他们可能会忘记这些，但是我们不能让他们忘记了这个字。让我们为失智老人打造一个爱的家园。演过人生各种角色的郎雄，这次站出来担任失智老人的代言人。郎雄说，这是他这辈子最有意义的一个角色。就是我的朋友好友孟元，他就吃一个馒头就噎死了，心里好难过，所以必须要有个专业的机构，政府和民间配合起来做这件事情，一点一滴的做，先不做就是后悔。公公也是失智老人的新科立委张启文，这次也是义不容辞，大声疾呼。他最感遗憾的是，公公过世后看到雷根现身说法，这才恍然大悟，公公得的也是老年痴呆症。这半夜醒来了，吓了一跳，他就站在床前，他说：“我裤子穿不上去啊。”那后来我们就帮他啊，结果不是，他已经穿5条了，他正在穿第6条，他不想他穿上去，这是一条又一条，不懂，只是说啊，一个人衰竭了，各种器官衰竭了，老了，那并不清楚这是老人痴呆症。多少失智老人就在这样的误解和责难中黯然离世，又有多少家属在这样的茫然无助下心力交瘁？跨越公元2000年，台湾失智老人人口预估要超过50,000人，就等于50,000个家庭要瘫痪。失智老人何去何从，值得关切。我就希望他们赶快能够建筑一个这个失智老人的家园，然后一个先师，一个把这个老人安养在那，就安养余年，让他活得尊严，活得幸福。目前国内老人安养中心超过3000家，真正合法立案的只有100多家，而其中有能力照顾失智老人的就只有位于新竹县的宁园一处。天主教失智老人基金会决心募集1亿元，为台湾的失智老人新建一个爱的家园，而这项计划也被选为千禧年给教宗的100个献礼之一。将来我慢慢地再走动，看看是不是可以到校级之间跟一些同学们来谈论这个事情，让他们一个月少吃3个汉堡就可以了。打造失智乐园的心情是急切的，因为它不止在盖一座新房子，而是解决台湾几万个家庭的问题，并且让辛劳一生的失智老人都能有一个尊严的美丽人生。东森新闻及陈俊颖采访报道。